6月29号是两岸签署经济合作架构协议 ECFA 满一周年的日子，也是香港和中国签署 CEPA 八周年。新台湾国策智库今天上午召开记者会，针对过去一年台湾的经济表现提出检讨。有学者认为，当初政府称签了 ECFA 会吸引外资来台投资，限制中国农产品，以保护台湾农民的权益。但是从数据显示，似乎和当初期待的愿景有些出入。两岸 ECFA 签署将满周年，生效时是半年，成效如何？经济学者解读：就整体来讲，我们实在是损失很大，远远大于从那边得到一点点小利。尽管政府保证 ECFA 签后继续管制830项中国农产品来台，但根据行政院农委会资料显示，与上年同期相比，台湾的农产品贸易对中国逆差减少了约5200万美元，对全球逆差却增加了18.2亿美元。学者认为，这是谋小利失大利。就是说，对全球的逆差的增加，是对中国逆差缩小的8.5倍。We call that mutual or interdependence, because more than half of that export actually were reprocessed or re-exported to North American and European markets.马总统认为签 ECFA 会带动侨商回台或吸引外资进入，但从股市表现来看，回顾过去一年，虽然遭遇金融风暴回升后获利有限，但相较亚洲各国，台湾股市弹升仅优于日本和中国。主机制也是预计今年我们的民间投资呢是负成长的0.62%，所以这个可以说是香港的经验已经在台湾在复制之中。我们一定要设法有一个机制啊，我们怎么样，如果中国有经济政治社会有发生这个动乱啊，或者不稳定或者什么问题的时候，那我们要怎么处理，那我们当然要分散风险嘛。尽管马总统曾说 ECFA 是维他命不是万灵丹，但从一年来的整体经济表现，智库建议政府应该重新检讨 ECFA 政策，及时修正，为台湾产业留一条活路。新唐人亚太电视副总张明竹台湾台北报道。